猜中赢大奖，有趣。喂，韩寒鱼，别睡了，我要参加这个游戏。哦，这么重的酒味，一定是小白的。太简单了，下一个。左边一看便知是格格的，此乃杭州特有的雌雄粽，格格大小姐恋爱了。糯米细腻的香味中掺杂着淡淡的甜，妙啊！是小狐狸的吗？狄大人猜错了哦，还有最后一个。错了，这个不应该才是晶晶的吗？是谁在叫人家？是杰哥吗？讨厌了，这种丑丑的东西怎么可能会是人家做的吗？快来人呐，小妲己的粽子要送走一个。听说南方喜欢咸粽子，北方喜欢甜粽子，你们呢？